欢迎收听我哋今期嘅生活调查团，我系主持人黎俊啊。睇下系咪好似摇到成招财猫咁咧？因为就系过年啦嘛。其实唔系嘅，我哋今日咧就有呢个嘅特别嘅伟大嘅任务啦，俾我哋一手嘅。嗱，听闻啦，我哋呢度有神医，佢可以透过呢个嘅掌纹啦，就可以得知我哋嘅健康嘅。到底系咪真嘅咧？我哋事不宜迟，即刻调查。唔好行开。俗语话：小隐隐于野，大隐隐于市。唔好睇呢个小巷偏僻幽闭，但系传说中呢度有个神医居住喺附近。而呢一位神医唔使用其他诊断方式，只通过掌纹就能够睇病，而且睇病效果奇佳，几乎百发百中。栏目组嘅热心观众吴先生亦都系住喺附近。近日佢又曾经接受过呢位神医嘅诊断，并且接受咗一段时间嘅治疗，而且今日调查员就嚟到呢度揾呢一位街坊去佢屋企听一听到底系点回事。好，呢个时间嚟到吴先生屋企啦，即刻揾揾佢啦。咦，唔通冇人喺屋企？诶，你好，吴先生，你好，你好，我是广东电视台生活调查团的李俊。哎，你好，你好，你好，哎，可以进来吗？哎，吴先生，您找我们过来有什么事？有什么可以帮到你的？啊，我最近感觉身体就很差，然后经常睡不好，然后吃饭也吃不好。然后晚上睡着了以后，就是很容易就醒来了，然后再一晚上就睡不着，回来猛过去就睡不着，然后家里面就推荐我去看医生，但是我就不愿意看，我讨厌打针，还有闻那个药味，哎，一闻那我头晕眼花的，那我怎么办？吴先生今年28岁，正值壮年，但系由于工作近嚟比较繁忙，所以身体状况频频出现红灯。经过屋企人嘅一番劝解，吴先生揾到咗呢一位掌纹神医。医生，我最近感觉就是休息不是很好，然后头脑很恍惚，然后经常上班时候就是四肢酸软，你说是怎么回事？啊，唔使惊，咁你将你个手我睇下先好唔好？咁从你个掌纹嚟睇，你掌纹下方啊呢度冇乜光泽，颜色好暗淡，没光泽啊？对对，而且系好暗哑嘅红色。哦，咁就说明你脾肾两虚，气血不足。咁個好唔好問題嚟㗎？咁而且你肝區嘅呢個部位啊，喺呢度出現大量嘅十字紋，咁就說明你長期捱夜，生活好唔規律。而且就係呢個會導致你肝疲勞嘅，係主原因。而且同時仲有青暗色嘅斑紋，見唔見到？斑塊啲紋啊，斑塊喺度，咁就說明你嘅肝啊，已經受咗好嚴重嘅損害啦。在听闻刘医生的诊断之后，吴先生大为惊恐，自己一个正值壮年的年轻人，为什么身体就出现了这么多的毛病呢？这个刘医生就是看了这个掌纹，就能够确切地诊断出身体的疾病。面对这样的诊断结果，吴先生心里面打了个大大的疑问。所以一开始知道这个结果是不相信的？是啊，一开始听说我有这么多毛病，我心里就害怕了。我平时就除了喜欢熬夜，你其他生活还算规律吧，但是说我身体这么不正常，不应该有这么大的问题。那他后来有没有给一些治疗方案给你？有，医生给我开了几服药，我吃了。那效果怎么样？不是特别明显，但是还是有一点好转吧。以前一讲到掌纹，好多人都会谂到睇相算命，同诊断病理似乎完全都唔拉筋。但系最近坊间就开始流传咗一股睇掌纹推断病理嘅风潮，手诊圣经、掌纹中嘅健康密码、掌纹诊病治病等等嘅书籍，文章受到好多人嘅热烈追捧。呢一套嘅理论号称观察手掌嘅纹理，色泽变化就可以诊断同埋预测人身体健康状况，到底有冇科学根据嘅呢？为此，调查员亦都亲身嚟到呢一位刘医生嘅诊所问诊。冇谂到嘅系，年纪轻轻嘅调查员喺神医嘅诊断之下，身体健康亦都令人堪忧。诶，医生啊，我最近咧又食过不振啦，然后咧又冇胃口啦，又瞓唔着啦，即系失眠啦，同埋成日都觉得有心无力。你知啊，男人有心无力就一大忌嚟噶嘛，唔好担心。你可唔可以俾你嘅手我睇下？可以，可以，可以。OK， 咁你睇下。咁其實呢條係你嘅三命線嚟嘅，係冇到盡頭嘅喎，即係咁會反映咗其實你嘅壽命可能比較短啲。咁喺你人生後面嘅時間，就要多啲注意保養身體啊。我先廿幾歲嘅，呢啲
啊，唔重要，保養身體係邊個年齡都需要嘅。咁而且你嘅三面線呢度係呈呢個鏈狀嘅，咁呢個又代表咩？即係呢個係代表你可能有好多嘅慢性疾病啊，就好似胃病咁咯。咁其實係咪從呢個掌紋咧可以得知我哋身體一啲邊啲狀誒，即係身體嘅邊個部位啊，或者係咪即係有咩疾病已經出現咗咧？即係其實我哋人嘅雙手裏邊，係護住咗人嘅十二條經脈裏邊嘅300個穴位。咁體內所有器官嘅相關嘅穴位都可以喺手掌度揾到嘅。咁身體內部嘅信息咧，其實我哋可以通過經脈反映喺手掌嘅掌紋度嘅。神醫劉醫生話：掌紋體健康源自中醫，中醫理論認為人體係一個有機嘅整體。每一个局部都同全身嘅脏腑、经络、气血有密切嘅关联，而人嘅掌纹上面血液循环亦都系极为丰富，而且有六条经脉运行，同大脑、心脏等内脏器官有密切嘅关系。各种脏腑器官喺手上基本都可以揾到相对应嘅地方，所以掌纹睇病可以直接对双手掌部纹理进行观察、分析、诊查出患者目前嘅健康状况。不过仅靠掌纹冇其他方式辅助就可以睇出一个人嘅身体病状甚至病源，呢个系咪有啲唔科学呢？当调查员问喺刘医生嘅时候，佢系咁样回答嘅：我哋老祖宗几千年前就已经用掌纹睇病啦，呢个系绝对冇问题嘅，一定要放心。为咗验证清楚掌纹诊病嘅方法系咪全面科学，调查员建议吴先生去到医院做个身体检查，但系吴先生就话自己从细就唔中意大医院，佢仲系相信通过一啲传统嘅疗养方式进行治疗。吴先生平时交友广阔，询问咗几个朋友，唔少嘅人都推荐咗教佢一间理疗馆，话里面嘅疗养师经验丰富，理论扎实，叫佢哋去睇睇，或者能够查清呢个身体到底出现咩毛病。你后面去了这家的理疗馆了吗？去了，这个理疗馆那个服务态度还挺好的，理疗馆的装修也挺好的，也挺大的。那这边医生帮你诊断吗？其实这里面就和普通的中医院差不多，就是光把把脉啊，看看面相。有用那个仪器检测吗？没有。那后来结果怎么样？和刘医生诊断结果不一样，刘医生说我是肝有点问题。但这边说我肾的，一个话肝脏受损害，一个咧就话只系肾虚。点解神医刘医生同埋理疗馆嘅诊断结果会有咁大嘅差别呢？连30岁未到嘅吴先生身体难道真系出现咗咁多问题？当调查员询问吴先生对呢两个唔同嘅诊断结果有咩睇法嘅时候，吴先生表示喺经过刘医生嘅诊断之后，自己都寻找咗大量嘅书籍，例如《手诊圣经》，发现自己嘅病状同埋书籍所提嘅几乎一致，所以令到佢更加确信掌纹睇病嘅真实性。你看他这里说生命线和事业线中间这个区域，这所谓是肝区，我这里有不少十字纹，这说明我这肝功能受损。我也查了一下，肝功能受损的症状就是食欲退化，然后厌油、恶心、呕吐等而且脸色蜡黄、乏力、易倦，这和我现在的症状几乎一模一样。除了发现不少相关的书籍可以参考，吴先生仲发现网络甚至电视都出现了不少掌纹名医的这个访谈，铺天盖地的宣传资料，着实令到不少吴先生们对这个掌纹看健康呢就津津乐道，取之若鹜。由于掌纹之健康的这一本书实在是太过复杂了，一时之间我们没办法就将一些重点或者是书中的一些内容和大家进一步的调查。不过在有限的时间里面，我们和大家总结了一些主要的一些观点出来。例如第一些人的掌纹就并非是杂乱无章的，它有14条线组成，有8个的这个的区域，即是8种的异常纹理组成，是跟这个人体的脏腑相对应的。第二点就是说在中医的角度上面，将这个手掌上面分为8个区域，即是跟我们人体的8个器官是相对应的。那如果你在这个8个区域里面相对地出现了一个异纹的话，杂纹的话呢，即是证明你其中的器官是有问题的，包括这个会色泽较暗啦，或者凸起啦，或者是欠缺这个光泽啦，都是有问题的。那到底这个讲法是不是真的呢？我们问下街坊的意见啦。那么杂纹也可以看出这个健康，你听说过吗？这个不知道。没有，不懂看。没有听过。他很会的，就是我妈他会比较了解这个，然后偶尔他会跟我们说一下。体长那些我也不是太清楚。你相信这些东西吗？我不相信。大多数的受访人都认为表示几乎没听讲过这一种的诊断方式，而且都认为不靠谱。
咁样睇长之健康到底科唔科学咧？我哋调查员准备做个随机嘅检查。好啦，而家时间已经嚟到医院嘅内科嘅候诊室里面啦。到底咁嚟做咩咧？就系抽查一下我哋呢个喺候诊室嘅病人啦，同呢个掌纹睇一睇佢哋系咪同我哋患有嘅疾病有相关嘅是非词，即刻调查一下啦。调查员嚟到内科候诊室，随机采访咗几位医院嘅患者，睇病人手上嘅掌纹，发现大部分嘅病人并未出现任何异常嘅掌纹。呢、这个其中仲包括咗几个肝病嘅患者。随后，调查员将呢一个随机抽样嘅调查结果告知吴先生，并且再次劝佢前往医院做个全面嘅身体检测，以避免误诊治疗失误。吴先生，我们昨天就去了那个医院，也看了很多一些跟你症状相同的一些病人的掌纹也。好像跟你不大相似，看一下，就不如跟我们去做一个详细的检测，好吧？可以。终于在调查员耐心劝导之下，吴先生终于放弃了成见，准备到医院就诊。经过了我们一番苦口婆心的劝说之下，吴先生终于应承了我们做一个 body check 身体检查。不过检查之前，我们要找一个跟吴先生的掌纹相关，即是差不多相近的人去做一个对比，看一看到底掌纹和健康是不是真的有这个关联的。当然现在比较苦恼的就是找边个呢？不过咁，啱先有人提醒我，远在天边，近在眼前，梗系找一找我们节目组的一些同事嘅咧。事不宜迟，即刻去找一下。系呢位女同事，可唔可以借个手掌嚟睇一睇啊？好啦，下一位，到呢一位啦。我啊？系啊，右边咧。我都唔知道有冇问题喎。哇，终于有个人员就系、是、我入呢个公司就系想摸齐所有女同事嘅手，我今日终于得偿所愿啦。原来仲系女同事啊！第一轮搜索失败，但系睇嚟我哋嘅调查员咧，似乎都几开心啊！右手隻手掌，你睇下我哋，即系啲女同事，你都见到佢面目表情，就知道我哋做呢行几咁辛苦啦。我接嚟睇一睇呢位啦。虽然说话就系咁讲，我哋毕竟系专业嘅调查团。接落嚟，调查员再系好敬业咁继续观察咗几位女同事嘅掌纹，但系效果都唔系咁好，仲唔系好相近，都系要下一位。诶，呢位女同事，可唔可以俾你嘅掌纹我睇一睇咧？右手边嗰只，哇，就系呢一只掌纹啦！事不宜迟，我即刻啦就带呢一位嘅女同事啦，同我哋吴先生啦做一个会合。看一看他们的掌纹对比之下跟这个健康是真的有相连的。行吧，喂，行吧。连续几次搜索失败之后，调查员将目标锁定住这位女同事。经过对比，我们发现她的掌纹和吴先生有几分相似。没错，就是你了。 I need you。 好了，今天我们来到我们第二集的目的地了，就是我身后这个广东药学院新天新植医院啦。咁今日到底嚟做咩呢？因为我哋较早前有两位嘅志愿者就完成咗呢个由透过中医嘅望闻问切嘅四个方法睇佢掌纹到底有冇呢个疾病。咁接落嚟我哋嚟到第二个目的地，都系用一个科学一个嘅途径去帮佢哋睇一睇佢个掌纹系咪真可以睇到佢身上嘅疾病嘅。事不宜迟，我哋行咯。诶，你好，我今天带两位志愿者来想测一下那个掌纹有吗？这里测掌纹的就没有，我们想测试一下就是肝功能方面的一个四功肝功能方面，我们有一个抽血的一个检测。今天我们两个志愿者想测一下肾还有心还有那个肝，可以吗？就现在的一个听诊嘛，就是有。好，就这样子，走吧。经过刚才到诊的护士姐姐就这个带领之后就是这个检验科了。这个检验科做什么呢？就是刚才所说的，就是用科学的根据这个手段去检查一下我两位志愿者他们这个身体上面有什么疾病。就是我们刚才已经跟到诊姐姐这个护士姐姐说过，就说这个心肝和肾的一些测试的方法。这个时间我手上已经拿着这个测试单，我接下来会派给这个两位志愿者，我稍后他们会做这个测试的。接下来在医院的安排之下，吴先生同呢位女同事分别抽血检测咗肝功能。喺可怕嘅细针筒面前，吴先生依然面不改心不跳。喺呢位平时自称金刚女汉子嘅呢个同事嘅表情似乎都冇咁好睇喎。而且为咗检测两位嘅肾功能，佢哋都进入咗一个特别嘅地方。
咁啊，接落嚟呢個測試，我哋要去廁所做咩？就係、是、要尿尿。咁啊，呢、這個尿咧，因為咧就接嚟會檢驗一下佢哋尿液裏面啦，到底有冇啲咩疾病、一啲嘅細菌啊，或者諸如此類一啲嘢咧，就喺入面嘅。咁我哋而家等咗好耐啦。咁啊，稍後出嚟咧，佢就會將呢個尿液嘅樣本咧交翻喺呢個檢驗科度啦，就會俾醫生檢查噶啦。搞咩啊？咁耐嘅？到咗咯喎！早啲陣間啊！呢位兄弟似乎有啲怕丑，我哋再等佢安静咁做个检测啦。患者吴先生的各项检查指标都结果都出来了，他的肝功能、肾功能、乙肝2.5、甲肝抗体，还有 DNA 这些检查指标都是正常的，提示吴先生这个人的患者。没有任何肝脏方面的疾病。另外一位患者陈小姐，她的检查指标呢，结果是这样的，肾功能是正常的，而且没有任何传染性的。调查到呢度，我哋发现睇手纹嚟判断有冇肝病、肾病嘅讲法，存在一定嘅随机性，并唔严谨。咁呢一个人手中嘅掌纹到底系点嚟嘅咧？难道系睇掌纹知健康呢个讲法，并冇呢个科学根据？掌纹一般都是出生的时候就有的。相当于是父母遗传来的，后天因为生活环境、精神压力、营养健康状况的不同而有轻微的变化，但是应该变化不会很大。我们中医呢是讲究四诊，望闻问切，其中望诊就是看人体的整个身体的情况，包括面部、身体还有手掌，色泽还有是否干枯或者润泽，通过这些还有舌象和脉象来诊断疾病，但手掌看看手掌肌肉是否丰厚，有没有瘀斑瘀点，这些属于中医望诊的范畴。因此，通过掌纹来确认疾病，我觉得这个观点有点太偏颇，不能完全依赖掌纹来诊断疾病，这是非常不科学的、不严肃的。专家话俾我哋知，人嘅掌纹基本固定唔变，虽然会随住年纪增加，局部水分油脂嘅变化造成一啲细微嘅变化，但系呢个只系表面皮肤产生咗变化，并不能反映身体健康嘅问题。所以睇掌纹知健康嘅讲法系唔可信噶。哇，真系好彩啊！即系话我生命线突然断咗，你唔好话2015年就知道呢件事，活咗20几岁嘅我真系好难接受咯。好彩系白担心一场，即系用乜嘢我几担心自己系中风猝死嗰只啊！好彩依家唔系啊！嗱，即系可以讲明咧，就话我哋身体同掌纹系并冇关系嘅。如果你想知道自己身体健唔健康，仲喺呢个医院咧做一个详细嘅检查啦，先至系最靠谱嘅方法。嗱，讲翻转头，我手上攞住呢本书，其实依家望翻转头，佢书中嘅内容系真系几咁错漏百出，系令人难以信服嘅。就连呢个掌纹同埋人的健康呢个解释都系解释得唔清唔楚，你话叫人点信咧？呢个时候睇嚟都可以落个判断，佢系伪科学啦。我即刻将呢本书吃咗佢先。咁我哋一般人就话咯，我手指上面每人都会有呢个嘅半月环啦，亦即系我哋人哋所俗称嘅月牙咁话嘅。嗱，好多人就会话月牙越多，身体就越健康。换言之，月牙少的话咧，就会呢个身体出现问题啦。嗱，一般嚟讲咧，我哋嘅月牙都会喺我哋嘅手指啦、嘅食指啦，同埋拇指、中指呢个嘅位置上面嘅。咁睇嚟，我呢个十只手指都有喎，系咪我真系好健康呢？我哋所讲嘅月牙系指指甲下方1/5嘅呢个地方出现白色弧形嘅痕迹，称作为半月痕，亦都有人叫小太阳。点解有嘅人手指甲上面有月牙，有啲人就冇呢？有同冇之间有咩唔同呢？如果没有白色那部分就是健康的，是不是啊？有白色那部分就说明越多的话，说明那个身体状况没那么好。有月牙越多，可能就健康一点吧。我们老师有说过，这个月牙说是好像是健康的人。就会如果很健康的时候，每个手指都应该有的。我还好哎，就有2个，其他都没有。10个。我手上只有大拇指有。所以你觉得这个可信吗？50%的可信度吧。是，相信的。月牙体质说在网上面流传甚广，其中有3个重点。第一，月牙是人体精力是不是充沛的黑道表，精力越充沛，半月牙越白，面积越大。一般年轻人的大拇指半月痕面积也是指甲的1/5，精力充沛的人8个指甲有月牙。
第二，月牙的状况被认为是阴阳经脉的界限，首先是营养不良者，月牙会变小和变细。第三，当人的身体有疾病的时候，一般都会通过月牙显示出来，比如月牙越小的就是体质越寒，越不容易吸收，气滞血瘀，易生肿瘤。五指月牙变成粉色和红色，都跟这个病症有关。按照网络的讲法，冇月牙或者月牙少的人不病则热，一病就可能是大病。调查员随机请了两组年龄相近的年轻人，调查中我们发现年龄相近、体质相当的人月牙数量都是各不相同，更强壮男生月牙数亦都不一定多于女生。而网络上面流传的月牙体质说，据说源自中医的首诊理论，而名中医教授就不是这么认为了。这个我觉得从遗传上来说，有的人那个手指甲有个那个月牙，但有少数人呢就是遗传出来的就没有那个月牙那个半月环那个东西，所以我觉得通过这个半月环来诊断疾病还是有点不科学。但是如果半月环有什么变化，就像我刚才说的指甲有什么变化的话，还是能够提上提出健康方面的问题。但有的人他天生就没有那个半月环，所以不能完全依赖，只能说就刚才我说的指甲变化情况跟这半月环变化情况都差不多的，同样的诊断价值，就是提示一样状况啊，或者是病的，但是只能做一个参考依据。刘医生话，中医睇病讲究望、闻、问、切，从各方面了解病人的状况，不会单纯凭月牙来确定健康状况，但是健康的指甲确实可以从一定程度上反映出主人的体质情况。其实影响月牙的情况可能很多，但是还是要从理性上来认识月牙。指甲的生长速度是由中央向两边递减的，自然就会形成户型的白色和半透明的交界。如果户型刚刚好露出来就是月牙，有些人因为指甲生长速度过慢或者甲上皮生长大，亦都有可能遮挡月牙。另外和新陈代谢还有平时的习惯，是不是接触酸碱过多都有一定的关系。虽然话人体的健康可以从呢个指甲光泽度可以判断啦，但系你话从呢个人体嘅手指嘅月牙可以判断人嘅健康与否，其实呢个讲法系非常之唔靠谱嘅。因为咧有好多人咧就会呢个生活咧会碰到一啲唔同嘅化学物品啦，譬如个指甲油啦，就会佢嘅指甲就唔一样噶啦。好啦，我哋本期节目差唔多啦，大家可以扫埋我哋下方嘅二维码啦，参与我哋嘅节目嘅互动，赢取奖品，亦都可以提供意见同埋爆料噶。我哋今期节目就系咁多，我哋下期再见，拜拜。